有人问，明明油猪都快被狮子撕成2半了，为什么在狮子面前还能一脸淡定？其实油猪就根本没把狮子放在眼里，即便狮子在背后偷袭，也仅需一个旋转甩头就能轻松躲过扑杀。虽然被花豹抓到纯属意外，但这样锁喉很快就要见太奶。结果狮子突然来劝架，油猪瞬间满血复活，甚至还能反打，被母狮扑倒后轻松一个翻滚从狮子手中挣脱，且在瞬间就把速度拉到将近200码，并扬长而去。这个杯装的是相当完美，当别的动物看见狮子就疯狂逃命，而油猪鹏鹏这个装杯佬却选择正面硬刚。他太清楚自己的实力了，仗着自己有足够的反应能力，嚣张到敢直接在河边睡觉，就算被以速度著称的猎豹追上，也敢伸出锋利的弯刀，将猎豹吓得屁滚尿流，甚至一不小心还能反杀。面对一群野狗的围攻，那也是轻松倒车入库，游刃有余。当然，有时不小心装杯失败，被反向截胡，那也是咎由自取。甚至狮子被戏耍过度，追到油猪家里，掘地3尺也得拉出来问个明白。